因为伫认知甲语言发展的过程中，这个听力是有真重要的角色。因为安尼，云林县卫生局伫当年拢会透过地方卫生所，帮助3岁以下囡仔呢做听力的检测。因为本来检测设备有较老有较旧啊，未准啊。斗六东区扶轮社特别捐赠16组全新的检测的设备。幼囡仔大汉的过程，听力对因来讲是真重要的。根据统计，云林县第年才有4500位3岁以下囡仔做听力检测。那因为有这个筛检的机制的话，那叫我都及早发现、及早治疗，抓住这个黄金时期，这是我们送给孩子一辈子最棒的礼物。国际扶轮社307地区和斗六东区扶轮社，为3年前开始规划，即摆嘛带领校园观察组，总价值120万的检测机器和测音计。扶轮就是透过大家扶轮人的力量吼，共同来收听啦吼。囡仔即摆听力检测嘛是由卫生所来做检查，透过高品质的机器检查，会当帮助较侪囡仔来做测量。若是发现有问题，就当予医生提早发现、提早治疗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品轩。想要跟我一起品味生活中的大小事吗？一定要赶快打开华视的 YouTube 频道，按赞、订阅，并且开启小铃铛哦。